香氛疗法是来自大地的绿魔法。让我来翻翻女巫的日常精油魔法书。今天我要带给你的芳香祝福是月桂。好运加分的星座有双子座、狮子座、双鱼座。大家都知道月桂叶可以拿来煮汤和炖肉，但除此之外，月桂树也是一般人都很熟悉的那种被修剪成绒球状或其他造型的小型盆栽树木。它的叶子质地强韧，有如皮革，色泽深绿，形状椭圆，尾部尖尖。它会长出小颗的椭圆形浆果，成熟时会变成蓝黑色。月桂的学名源自拉丁文，意思是赞美或荣耀，还有文明。古代的希腊罗马人习惯用月桂枝叶做成的冠冕来荣耀那些有成就的人。他们除了用月桂叶装饰圣坛和其他公共场所之外，也用它们来烹调、入药和驱虫。号称莱茵河女先知的圣女圣赫德加·冯·宾根和英国草药医生尼可拉斯·卡尔培伯都曾经大力推荐用月桂叶来治疗许多种不同的疾病。月桂精油是用月桂叶的树子和小枝以蒸汽蒸馏法萃取而成，呈浅浅的绿黄色，质地稀薄，保存期限约为2到3年。如果你正在服用止痛药或镇静剂，就不要使用月桂精油，在怀孕或受乳期间也应避免。有些人在使用月桂精油后可能会有皮肤过敏或疼痛发炎的现象，应适量使用。它和通常被简称为月桂的西印度月桂并不相同，不要搞混，因为两者的用途和使用禁忌都不一样。月桂精油有一种清新的草本味和微微的樟脑气息，适合和它搭配的精油包括佛手柑、快乐鼠尾草、蓝椒尤加利、乳香、生姜、杜松浆果、薰衣草、柠檬和迷迭香。月桂精油能够帮助头发保持健康，对干性头发和油性头发都很有益处。如果想减少头皮屑，可以将3到4滴的月桂精油加入1大匙的基底油，用来按摩头皮。按摩后让它停留在头发上大约15分钟，然后再冲洗干净。这种做法也可以促进毛发生长。月桂精油具有令人振奋的香气，有助平衡情绪。你可以用它来扩香，或滴几滴到柱状蜡烛已经融化的蜡上，以帮助自己摒除杂念，集中注意力。月桂精油也有助安定心神。在能量上，它能活化你的太阳轮和眉心轮，有助灵修，也能帮助你传送祈求疗愈的祷告。此外，它也很适合用来圣化祭坛。在施行蜡烛魔法时，它能帮助你招来富足与兴旺，也能帮助你达成你所想要的目标，尤其对公平正义的追寻。在睡前撒几滴月桂精油在枕头上，可以帮助你探索自己的梦境。月桂精油是很有用的一种驱虫剂，对蛀虫尤其有效。你可以拿几个棉花球，在上面滴洒等量的月桂、蓝椒尤加利
和薰衣草精油，然后放在衣橱里或蛀虫为患的区域。此外，月桂精油具有抑制细菌和真菌的作用，很适合滴在扩香器里，以净化空气并消除异味。在风水方面，它可以促进能量的流动。这是今天的香氛魔法分享，谢谢你的聆听。我是 Mira， 愿精油帮助你好好关爱自己，感恩你和我一起完美疗愈。